骆驼队过来时，你会知道歹徒的那一匹长脖子底下总会系着一个铃铛，走起来当当当的响。为什么要一个铃铛？我不懂的事就要问一问。爸爸告诉我，骆驼很怕狼，因为狼会咬他们，所以人类给他们戴上的铃铛。狼听见铃铛的声音，知道那是人类在保护着，就不敢侵犯了。我的幼稚心灵中却充满了和大人不同的想法。我对爸爸说，不是的，爸，他们软软的脚掌走在软软的沙漠上，没有一点点声音。你不是说他们走上三天三夜都不喝一口水，只是不声不响地咀嚼着从胃里倒出来的食物吗？